抽象绘画，从某个角度来讲，它就是一个非常直觉的，无论对艺术家也好，还是对于观者也好，这是一个一瞬间喜欢不喜欢的这样的一个东西。如果是一个真正的艺术家的话，他就会探讨他这个真正面对艺术的时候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，他不经历这样的一个非常痛苦的纠结的这样的一个过程，创作出一个作品的时候，我觉得绘画就没有意义了，对于这个艺术家来讲就完全没有意义，这样像工厂一样的地方，然后呢看起来也比较破旧啊，但是这个对我的这种创作来讲特别的恰当，就是我进到这里的时候，马上就会被这样的一个氛围所包裹，然后呢，创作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就不管不顾。我记得这至少有半年多了，一年的时间，就是一直画不出画来。就你每次到这儿来，画完笔不行了，每到工作室里来就很痛苦。但是呢，又逼着自己必须要来，哪怕坐这待一会儿，刚打开然后就走了，那也一样，也要到这儿来。但现在最近一段呢，又开始就是突然找到了一种那个通道一样的啊。如果大家把这个一个画家也当作一个普通人去看待的话，他的作品可能会更好理解。作为我们画画人来讲，一旦未完成的东西，这里的空间就变得很大，有很多东西它就特别直接就画出来，它和你这个就各个地方做得很完美的时候，其实把自己的很多东西是掩盖起来了。新的这些作品呢，现在画的这种作品有的时候看起来相当的复杂，但是这个对我个人的追求来讲反而更加的这个纯粹，就跟儿童画的时候，他涂抹的时候，他的涂抹可是乱七八糟的，但你能看出他非常天真。对我的作品而言，就是说，无论你在这之前想了什么，思考了什么，无论你之前经历了任何的一个事情，只有此时此刻把这个你的这种感觉吧表达出来，我觉得这个是最有价值的。就是瞬间，对我来讲，瞬间就是有。